原来现实版狙击蝴蝶我们早已看过，再次提起萧敬腾林永慧这个相差14岁的姐弟恋，只能说爱上姐姐不是姐姐的错。毕业于美国纽约理工大学的林永慧，初入娱乐圈也只是从导播执行经纪做起，凭借着自己的眼光和实力，一步步带火张惠妹、莫文蔚，甚至还有 F4，成为圈内毫无疑问的金牌经纪人。而此时的萧敬腾，父亲是出租车司机，母亲靠打零工补贴家用，一家6口挤在小小的出租屋里，而他时不时还要被脾气暴躁的父亲打骂。未满20的他，为了赚钱报名参加歌唱选秀第2季节目，可节目组为了增加看点，意外的把他排到了第1季的踢馆里。但也在这阴差阳错的安排下，他展示出的实力被所有人看到。于是林永慧签下了他，并成为了他专属经纪人。面对萧敬腾，林永慧总是温柔的、可靠的，这让他紧张的背不下台词，就陪着他一点点练习。深夜得知他没地方住，下意识的反应就是不知道该怎么办。他竟然打给你，你就只能帮他啊？好吧，那怎么办？他在哭，那我先哄他好了。怎么办？这小孩怎么办？他没地方住，我就去帮他找房子。在早期培有文化盛情的娱乐圈，林永慧始终躺在萧敬腾身前。我不知道为什么要吃这顿饭，为此惹上了5年的官司和恐惧。最严重的时候，甚至林永慧害怕回家。我每次电梯打开的时候，我都不敢踏出去，因为我都有觉得有人会从安全梯杀出来，可能就把我绑走了。即使是这样，他坚持着，终于等来了胜诉，而两人的感情也在浮世中有了变化。在面对萧敬腾的告白，林永慧第一反应是他年纪小不懂事，还让他多接触外面的人。哪怕是后面真的被萧敬腾的用心追求打动，也会考虑到粉丝的心情，始终不公开。直到49岁时，林永慧才终于松口给了萧敬腾名分。难怪成功的萧敬腾激动的把自己的简介写成了17遍我爱林永慧。婚礼上激动的手都在抖，还发誓说没事我都会找到你，用各种方式、各种节目，无时无刻不想着秀恩爱，黏着老婆。今天本来就是陪 Summer 来的，毕竟他才是真正的消费者。拜托，有这样陪着自己从低谷走向巅峰的爱人，谁能拒绝啊？哦，你家也是属于那种可以开放式让艺人朋友进去玩的，是不是？很熟的可以。我们俩算熟吗？算。你有对方的联络方法吗？没有啊。那他想约你也没办法约。对啊，你就是在讲客套话。不，我今天说的就是 OK， 没有问题啊。敬腾兄啊，如果你有他的联络方法的话，你就要准备好晚上12点之后要接到他40通短信这种事情。那没有，你要放轻松，就是你可以不听，他不会怎么样。因为隔天我不会记得。对，那你如果愿意听，他会很开心了。没有，不要听。可是你连你自己都不记得，就代表你也不 care 啊。我有个很好的建议，就是你只要按着那个，然后转成文字，你就会看到这40条的文字内容，就会觉得很精彩。就一个人可以从翻来覆去，把同一件事情用40种不同的方法讲给你听。不会，我觉得他 S 姐也是会挑对象的。对啦，我不会，新朋友我不会这样吓他。啊，你刚才看影片当中，他跟同事相处的样子，应该没有同事会怕他吧？我觉得同事应该都是超爱他的吧？你凶不凶啊？其实我还蛮凶的。哪些事情？就不说了。然后他没有哭吗？好像有吧。那事后要不要安慰他们？用行动表达。拥抱他们。不会当下。过2天。3个月吧。3个月你突然抱他，他会觉得莫名其妙吧？也不是抱，就是他是有一个渐层的，你知道吗？慢慢跟他和好是。因为我不喜欢，我现在我凶，然后事情过了就喝杯下午茶，我觉得是人格分裂。所以你就是凶完之后，然后就不讲话。对，我是然后安静很久。对，或者是我被一件事情气到，对不起，我表达不好。你刚刚那个是一个结尾吗？你等一下，你是要讲你刚才那个是 opening 还是 ending？ 你刚刚那个是 opening 还是 ending？ 你告诉我。不是，因为我还蛮想听的。不是，我想讲，但我觉得我不会讲。每一次谈话节目，你都要把它当成是最后一次上谈话节目，每一句话你都要好好的对待它。所以在你身边工作的员工，其实是又爱你又有一点怕你吧？我觉得会怕。所以如果像一德这样一个人，然后出现在你面前，然后可能是你们家什么某个阿姨的表弟什么之类的，然后他就说要进演艺圈，希望你带他，这种你要怎么办？
我会认真看一下他到底适不适合。就这个啊，就这位呢？他会那个哦，他会那个，这个不是大家都会吗？赵哥也会吗？真的？他比我还狠呢，我只是讲陈汉典而已，他竟然讲赵哥，这样不行对不对？要打消他念头。就我在想，就是他的可能性就是那个偶像嘛，偶像团体啊，对吧？所以你现在回头看你少年的时候，你会唱歌这件事情，是有可能被你放在一边，没有拿来当你的最主要的能力的吗？小时候其实我最爱的就是音乐，所以这件事不可能错过。不太可能。音乐也是音乐让你变成好孩子吗？对。徐熙娣，你不是这种音乐人吧？就是觉得你不会错过你的音乐能力这件事。我会错过。就是你每次写歌的时候都想说不写也可以，是不是？就是我每次想要出唱片的时候，然后刚好听到比如说萧敬腾的歌或者是张惠妹的歌，我就想说，都要唱成这样了，我还出什么？就是有人那么厉害了，我还出什么？你还是出啦。对啊，因为我很不要脸啊。可是主持这件事情，你有觉得是一个能力吗？主持算能力吗？当然是，算吧，因为我们在做这件事情啊。当然是、啊。你觉得我算主持人吗？当然是啊。你是啊，我也觉得你是主持人、啊。那你觉得我算歌手吗？你是啊。你觉得我算不算演员？我觉得是。为什么要想那么久？因为我觉得很少，他要想一下。因为我觉得我们都是演员。不是，你有没有看过我演的那部电影啦？哪一部？他伤到我们两个的心了。没有，我没有要问这一题，是你自己要问，你自己收拾。我人生中第一部电影《痴痴的爱》，还有小猪的 MV 不算是演戏吧？你要不要把 DVD 送一份给他，反正他可以暂停看字幕、啊。MV 也算是演戏啊？怎么不算是演戏？也是，只是比较短。你也在演戏耶？你想当演员哦？我喜欢演戏。天哪！我觉得你演戏很自然哎。谢谢。可是徐熙娣，你觉得他主持怎么样？我就只有看过他主持金曲奖啊。然后呢，那个怎么样？我觉得他表现得非常好。然后他偶尔出来访问来宾的时候，你都会觉得说：天哪，这个题目好吗？可是反而会很有效果。陈一雄，你特地赶回来，我知道这一段其实你是在后面应该是，就是唱完之后要休息一下，然后到你男歌手的时候你才回来。可是你特地赶回来是为什么？为了你。那些问题是你自己想要问的，还是就现场下去问的？哦，对，我也不知道我会问什么，就现场问。所以你还想要当主持人吗？我不想，我不想，我不想，我不喜欢。你干好，我们知道了。你干嘛说那么多遍呢、因为他很怕有人邀请他做这件事情。你到目前为止推掉了一些主持工作吧？很多啊。所以你都是用这个心态，就是说我不要做。很多公司他们早就已经先推掉了，但是他们都会觉得，比如说像金曲奖这么，他们觉得这么大，或者是怎么样，就会让我。这很值得留一个纪念呐、那是还好做完了，而且做了还可以，那就糟了怎么办呢？你心里面有想过会糟吗？我想我死了。你想什么？你想你重讲一次，我觉得我完了。你上台前你觉得你完蛋了？我觉得我会搞砸，是不是？一定完蛋。所以你在做每一个那些东西画图的时候，都是在抖的吗？很抖。很抖吗？超抖，超抖。我整个晚会都是非常不安的。你不会觉得全场都是音乐圈的人，然后都是喜欢你的人，你会很放心吗？我没办法预测他们能够帮助我什么，但是确实当天他们帮助我太多了。所以那个金曲奖一结束，你回到家第一件事是做什么？没关系，我明天再来听哦。
你让我想一下，你是参加庆功宴吗？还是你这不是想哎，有一下庆？功宴吗？你一定有庆功宴啊？没有吧？没有，我不记得了。那段回忆就擦掉了，是不是？你断片吗？我就记得我完了之后做了一件事情，就是直播，然后我就哭了。哦，哭就是那一次，对，就是说你感谢那么多人帮助你什么什么什么的。对，当时哭有在乎说第二天大家的评价会怎么样吗？我没有，我只是想，我真的很想告诉大家我的心情，因为没有人可以理解我的心情。这些东西都不是我今天开直播以前我就说我待会三分钟之后我要哭。这种东西怎么可能设定对啦？，所以它不是我设定出来的。因为我也常常直播到了一半，然后就哭了。我常看到，哦，真的？那你有觉得我都在很做半夜的时候，对，你有觉得我很做作吗？我觉得不会啊，真情流露啊。对，这才是正常人嘛。你这个眼神是怎么了？我对你太严厉了吗？可是重点是你应该是有喝一点点酒，你干嘛？你干嘛？大家都只注意这件事。就是没有情绪会更浓厚一点。所以你直播那天我是不喝酒的，哦，对，我是一滴酒不喝的，所以我是非常我没有转，就是我也很想有一个东西可以助于我的情绪容易释放。所以你是为什么不能喝酒？我酒精过敏，我们全家都是，就我连擦酒精都会肿起来，那你就很健康哎。无感。我知道这个家伙有一天会改变，谁晓得？可是过敏这种东西不可会突然能他20消失吧？年后变成一个侍酒师，什么就是很会，哎，很会可以品酒。我本来是想要去学的品酒，因为品酒是在嘴巴里面就漱口吐掉的。没有人只学品酒然后不喝的啦，就是不喝那有什么乐趣？好像有哎，真的吗？好像因为它真的是在口腔，它是一个工作，它不当它成乐趣。是一个工作，它是一个职业很棒的职业。大部分的侍酒师都还是会要喝，像他这种就是绝不吞到喉咙里的，是比较少见的。我觉得他最棒的决定是他一个人主持，对，因为他如果搭档你，他一定就会迁就你的风格，然后结果就不会像他自己玩那么。对，所以一个人主持是一个很有趣的决定。当时没有想说有一个人保护你，有一个人陪你吗？我不知道为什么从头到尾没有这个选项，是好像他们就已经设定就是这样子，对，这样那才有意思。我也没有想太，因为我根本不知道主持应该怎么样。所以你根本就不怕嘛。讲实话，金曲奖还真是我这辈子最困难的事情。演戏轻松，怎么讲？演戏是正大光明的做你不能做的事情。你有做过什么事是你？我就看过杀手像，杀人之类的吧，我觉得。对啊，杀手欧阳盆栽是不是？啊，杀手欧阳盆栽其实还是本色出演多一点，对，那很像，因为那时候导演就是希望我就是做我自己。呆呆的那样子。可是如果是有很好的搭档跟你一起主持，谁？说。徐熙娣吗？我觉得所有的搭档都一定会比我好。会跟你不一样，不是比你好，就是不一样的主持人。所以我觉得你自己主持的时候也会跟搭档别人不一样啊。对自己的时候会有自己的所以你下次风格应该试试看一个人主持一个典礼。我不要，不，我不要。然后还没开始主持就已经先直播哭的画面，先把想哭的部分哭掉。3分38秒，我要流泪。我想起来，你最近是不是出了一本书？去年吧，叫做都不一样。所以你怎么会想到要出书？我其实出到现在出了好多书。真的？我记得我第一本书是成年礼嘛，就是20岁的时候出的，然后再来就是去意大利，然后拍照，然后写一些心情什么之类的。对，所以现在阅读还是有点困扰你，是不是？很困扰。手机上的讯息呢？可以啊，那我是看到一坨字，我没有办法专心，而且我读字是一颗一颗读，一颗一颗读，我没办法大片的，然后就像人家可以这样子很流畅的就这样看下去。对，然后我看，比如说看外文电影，我是没办法，我看3个字它就换页了，
所以我根本看不懂。直到现在吗？直到现在。所以你现在看西片怎么办？你要再按暂停，我就按暂停，把它我只能等它下片的时候我再看。啊，或者看动作片，不要讲那么多话。对，就是看的那种简单的。那你开演唱会的时候，上面不是都会出现那个字幕，就是提醒你下面要干嘛干嘛干嘛？没有，我没有这个东西。你就是全部要全场记得。对，你也没有提词器吗？我没有提词器。所以你的同事传讯息给你的时候，是一次有字数的限制吗？懂我的同事就不会传太多。所以他用讲的你会比较高兴，对不对？用讲的可以啊。这个我要提醒一下，就是有的是老板的话，最好不要用讲的。为什么？你没有道理要求长辈或者老板听你的内容啊，就是他们用看的比较确实，说哦，你讲了3个重点是什么？那除非是像萧敬腾这样有他自己的状况，他比较喜欢听，有的老板会宁愿你用写的，比较礼貌的感觉。所以员工可能要小心这件事情，就是不能随便传语音讯息给。所以我传语音讯息给你的时候，你就很火大。幸好在上面有转文字这个功能，我就把它转成文字就好。所以你现在身份有很多哎，校长、老板。不是啊，就大家不是就会越活越长的时候，就身份就越来越多。我在看萧敬腾自己的每一次工作的选择的时候，就在想说，这个人大概很习惯从小时候开始就一直自己学各种会某一种东西。对，因为我认识某一些人是要到学校去，老师逼着他才会学会东西。可是萧敬腾好像乐器是自己从小就学的，对。然后后来的这些魔术、画画，全部都是自己学的。你是在想说我到底有什么不会的？不，还是我是觉得这些事情都是让我超快乐的。哦，所以写书法是你是觉得心会静还是心会静？然后当然是你很期待成果，然后成果包装之后放在自己家里面，你会觉得很舒服。你写出来的字裱起来放在家里，你会很开心。对，然后或者是因为我每年都会写春联送给同事嘛。可是你一定会经历一开始写的很丑的时刻啊。我小时候写字就蛮好的，真的哦？我很爱写字，小时候就爱。我不爱读书，但我很爱写字。可是我对于你写字这个事情有点好奇，是因为我第一次访问你的时候，好像你就说你不太会看字。对，所以我把它当画画。所以写字的时候你是觉得自己在画一个东西，是不是？我觉得我是在写字，但是为什么像画？因为它是有一个比例的，对，跟你的框的间距那些东西，就跟画画一样。所以你画画也是很厉害，是不是？不会很厉害，油画确实是今年的事情，因为以前都是很小的时候画素描。刚才打台球的时候有那个。顺便讲了一句关于人生的事情，比赛就是跟对待人生是一样的态度，就是大家会觉得我很认真的时候很幼稚，就很烂的小游戏我都会跟大家玩得很认真，就是很拼，对。但是我觉得这就是你享受人生的方式啊，你必须认真看待所有的事情，所有的细节。所以他显然是有理念在支撑他做事情的。我看起来没有理念吗？哦，有的人没有啊。或者有的人不喜欢实现那么多事情，因为很花力气。其实是在中途你会觉得不断会被击败的感觉，对，所以要坚持。所以如果客人去你家玩台球，结果打得比你厉害很多的话，我会很不爽，因为我台球真的很强。你几岁开始？我小学3年级开始打。什么场合？撞球间啊。你在撞球间的那个身高够得到那个台子？小时候很矮，够不到，要踩椅子。所以我小时候大概是坐着，大概是这个状况，然后慢慢长高。所以小学3年级在撞球间不会被人家排挤吗？说小鬼？有的以前会，但是后来因为你是常客，然后常客对，是不是人家当你小孩让你玩？其实不会耶，因为你小孩其实也会被欺负啊。因为在那个环境，所以你还是要有一定的人格特质，我觉得。你3年级就有一定的人格特质？有。是什么特质？我很叛逆，而且我很霸道。虽然我很小，
我很瘦，所以大人也不敢惹你。对，像我以前，我虽然很坏，可是我就爱上了一个坐我前面的一个很乖的女生，因为她对我很好。所以我觉得她也有一种人格特质，是她不讨厌我们这种人。他有想要救你吗？她有想救我，他有规劝你说好好念书什么的？她是让我想要念书的人。哇，所以他是你的初恋。算是吧，因为我跟她应该是初恋了，我跟她只有牵手，那你跟他在一起多久？大概几个月吧。可是那个女生这么对你，抱着救你的心啊什么，结果你也只不过是几个月而已啊。可是你要想，她一直活在我心里。对，我永远不会忘记她，因为你现在还记得他的脸吗？我当然记得，因为她长得很黑，然后她戴眼镜，戴眼镜很黑，又不好看，也不是说不好看，我觉得她好看，可是她不是一般人觉得好看的脸。她有来听你的演唱会之类的吗？他也没有联络你。没有，我们没有联络了。待会从门出来，一个不可能很黑的人戴着眼镜，不是啊，就是那意思是没有要温习这个感情了嘛，不用再出现在生活中了。对啊，是不是？其实不用了，但是如果有机会，可以就是见到他，就是见到他，其实我觉得是很开心的事情，因为我永远记得我跟他是非常怎么样很合的，很有话聊，是不是？算蛮有话聊。因为你刚刚说你生活当中其实没有哪一个人是可以让你很顺畅的就吐露情感、心里的感觉，如果是他就可以吗？可以，他可以。你干嘛那么为难呢？不是，因为以前的我跟出道之后的我是不一样的。请说。我中间有一段时间是因为被辅导了2年，我个性才变的，才变得就是比较温和这样。是。那以前的我，其实我是可以表达自己的。那时候的朋友其实都是，就是没有距离的，没有别扭的，就是讲话很粗的，我们都是一样。你觉得萧敬腾会怀念没有变成明星以前的自己吗？我觉得不会，我觉得他很享受现在的自己。我喜欢现在的生活，可是我喜欢所有的自己，甚至我想给更多以前的自己给现在的人看。是。所以如果有人说要把你以前的自己拍成一个戏剧，你会很乐意看见？我觉得很瞎。很瞎吗？就是故事也没有精彩到那种程度，是不是？故事还蛮精彩的，那就可以拍啊。可是我就还没有到。你一直觉得人要快死了才能拍他的片子，是不是？没有啊，他不要标榜，他不用标榜是萧敬腾的故事，他只要标榜这是一个有趣的，就写了，就是用我的故事。对啊，这样就可以啊，然后你演就行了嘛。我觉得还不够，我觉得不够。了解，我们没有要制作这个会议，所以没关系。我觉得不够，我觉得不够。他真的是一个很喜欢深思熟虑的人。没有他，我访问他都会觉得我是不是对他提出了什么他从来没有遇过的问题？可是不可能啊！你生活中遇到很多事情，没有我要想。可是你当导师的时候，不是要快速的给很多意见吗？我针对他的东西讲，那个没问题。讲音乐的事情，你就可以讲得非常顺畅，是不是？可以啊，可以啊。OK，所以聊人生就会有点卡住。不会，也没有卡呀。要想，我觉得他是一个卡呀，他是一个比较愿意想了以后再回答的人。我想。你不想要乱回答一个不是你真的想回答的问题，本来就不应该乱回答事情啊。是，对啊。怎么办？他现在讲这句话会害他下一个问题很难回答。你要问什么？你不是要问他跟他经纪人的事情吗？所以不要乱回答哦。是这样。你女朋友就是你的经纪人吧？你说什么？你女朋友就是你的经纪人，对不对？
我很乐意迎接我主持生涯当中静默最长的一我看可以段时间。多久？我看可以多久？我希望你如果想要再想就再想哦，你不要讲出你不想回答的话来。好啊，你刚刚问题我的问题就是说，你的女朋友是不是就是你的经纪人？这不好说，对，不好说。但是有一天，我希望这件事情，有一天我自己主动想要讲出来告诉大家，哦，不要是被问了，然后你硬讲，对，会有那么一天吗？不知道，可能就是结婚的那一天吧。你说2068年吗？好，我觉得这答案很棒啦。你还能够指望更好的答案吗？差不多了，而且也不能再等更久了。所以你 OK， 这个答案你自己 OK 吗？你说你希望有一天由你来主动表达对这件事，我觉得本来就是因为这是蛮重要的事情，当然对任何人来说都是重要的事情，是，所以当然是你主动做这件事情才是对的。你回去告诉经纪人我们刚刚问的这一题，他会不会他在啊？他在吗？他在啊，他后来来了，他后来来了哦，所以他有没有哭？干嘛哭啊？因为你刚才讲的那一段话很感人啊，刚刚的回答很感人对啊，这有一天你要自己讲出来啊。本来就是应该这样，因为没有随便丢出一个，也是要这样子啊，每个人都应该这样。一德一定会丢出一个很官方的回答，敷衍我们就算了。好啦 ，S， 所以刚才回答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很扎实的回答我觉得是他心中想着某个人讲出来的一段话。我没有料到他会讲那么明确，我觉得很感动。你 OK 吗？即将播出，我还能怎样？我真的觉得你是好男人呢。我不敢讲，不敢讲。你的经纪人在你今天来这里之前，没有警告你说可能会遇到这个问题吗？没有耶。他有跟你说什么吗？他跟我蕊了本来的稿，结果今天都没有发生。你又不是第一次上我们的节目，请问一下，他跟你蕊了什么？有你很想答的吗？就说什么这一次就不像康熙来了，然后是有点像什么经济啊、理财啊什么东西。有这个部分吗？就是我们会问你经济理财的事，是不是？对，做拌面就成为企业家这件事情，有一点点啊，就讲到可能我现在讲到你多重身份，是不是？对。那我们都有讲到啊，我们都不正经啊，我们没有好好讲。有了，我宁可是这样子 ，OK， 对，因为我觉得比较舒服。因为这边认真的谈他的那个什么企业理念，不是很怪？我只是很意外，他的经纪人居然会相信江湖经验这么丰富，怎么会认为我们不会讲这一题？我也没有想到，因为刚刚有没有哪一题有一点惹怒你？完全没有。萧敬腾是出道的时候就来上康熙吗？对，我还没出专辑就上康熙了。对，那12年前踢馆的时候就来上康熙，所以就是一直到现在。对，12年啦。第一次上了康熙，回去觉得好玩吗？没有，回去是大家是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夸张的经验，就是上了就是你们的节目这样。OK。可是现在变成巨星之后再上，是不是觉得有不同感觉？我先走一步，你要去哪里？你是不是？请问一下，这题有很难答吗？这题很难答。徐熙娣，你有在刚出道的时候去上过节目，然后后来再去的时候觉得心情不一样哦。以前刚出道的时候，就是有那种大家站一排的，艺人站一排的，然后我跟我姐都是永远是站在最角落。然后后来出了唱片卖了之后，他们就会说 SOS 把他们调到那个飞哥跟那个小哥旁边，你就会觉得说哇，现在地位已经变高了，就是在内心会就到了 C 位，对不对？到了 C 位，会有感受到。那这个事情你一定有感觉吧？就是刚出道跟现在的处境。我当然有感觉呀。对啊，但是我一定时时刻刻都要告诉自己，
不要让自己活得那么累，那么辛苦。然后你觉得除了主持之外，你接下来还有要做什么会让我们两个认为你很超勇敢的事吗？你已经当企业家了，你也开学校了。我哪算什么企业家呀？你那个面不是卖的挺好的吗？面卖的挺好，就变企业家。没有。你这样讲话对很多卖面的企业家没有很有礼貌。真的很多人是卖面成为企业家的。对，企业它是慢慢形成的，也有核心价值嘛。OK， 对，核心价值都来了。有啦，你很有核心价值。好了，所以你还不是企业家。我不算企业家啊，我还是一个很爱舞台的人。你会不会有一天变太空人啊？我不会，因为感觉你很爱太空。我巨高，我爱我好奇，但我怕。所以就是你很想要了解宇宙，但是你不敢上去。我不敢。可是有外面有保护你的那个火箭呢。但谁知道它会不会爆啊？我们俩他搞不好好幼稚的一段对谈哦。5, 4, 3, 2, 1，然后喷火就砰就爆。我觉得我今天也是收到足够的答案了。我非常谢谢萧敬腾来参加太幼稚了这段对谈。这是我们今天的花湾，我们下一次再见，谢谢你来，非常期待你之后的表现，拜拜。